我是一條魚，但如果我再不浮出水面呼吸，就會被淹死在水裡。沒錯，我就是肺魚，一條用肺呼吸的魚。我是非洲河流中游動了4億年的活化石。我有鰓，能在水中呼吸，也有一副真正能交換氣體的肺。每隔20-30分鐘，我必須浮出水面換氣，否則就會在水裡窒息。誰能想到一條魚會被水淹死？旱季來臨，河流乾涸，別的魚要麼逃走，要麼變成乾殼，而我們選擇把自己埋進土裡。我們用粘液混合泥土，在深州結成堅硬的繭，只留一孔透氣，很快連這孔也會封閉。然後我們放緩心跳，將新陳代謝降到1/60，進入一場深沉的睡眠。這場睡眠可以持續5年。我們不吃不喝，為了能夠順利地活下去，我們只能消耗自己。從尾部肌肉開始，一點一點分解，轉化為維持生命的最低養分。我們像一筆必須精打細算的存款，為了活到雨季，不得不吃掉自己的一部分，還需確保醒來時仍有力氣游動。雨季的雨水終於滲入土壤，泥鹼變軟，我們逐漸甦醒，破土而出，拖着輕了過半的身體游向新生水域。但水面之上早有死神靜候，那就是鯨頭鸛。這個頭頂巨喙的佛系獵手能紋絲不動站上幾小時，只等我浮出水面換氣的那一瞬。他甚至能通過氣泡預判我出現的時間，然後用巨喙如閃電一樣刺下。我那口救命的空氣常與死亡同步到來。然而鯨頭鸛的日子也並不輕鬆，它們每窩長生2雛，先出生的比晚出生的早3天。就这72小時，注定了一場同胞間的生死淘汰。父母帶回的食物有限，他們只餵更強壯的那隻，弱小的那隻會被驅趕、啄咬，最終跌出巢外。父母全程漠然，這不是無情，是沼澤生存的殘酷邏輯。養活一隻雛鳥已需傾盡全力，第2隻不過是延續血脈的保險。活下來的那個將繼承那雙靜默等待的眼和那柄閃電般的喙。水面之下，我以自我蚕食熬過年月；水面之上，他們以骨肉篩選換取延續。不同的策略，相同的生存本質。在自然面前，生命沒有優待，只有不斷支付代價才能換取存在的資格。我的肺是進化贈予的厚禮，卻也成了我必須暴露行蹤的枷鎖。鯨頭鸛的巨喙是精準的殺器，卻也迫使他們背負最無情的繁衍法則。自然從不創造完美，只搭配剛好夠用的方案。倒計時又將歸零，我向水面游去。這一次，空氣順利湧入肺中，水面上沒有陰影籠罩。但我知道，半小時後，賭局繼續。在這片旱季與雨季永恆交替的沼澤，生存是場循環的冒險。埋下去，醒過來，浮上來，逃開去。自我消耗與同胞相殘，等待與被等待，都是生命為了延續寫下的冷靜而壯烈的詩。而我，一條會被水淹死的魚，仍將一次次浮起，呼吸。因為4億年告訴我，只要還能探出水面，就還有下一個雨季可期。